小姐，这怎么一个老百姓都看不见呢？梅子少尉，他们不会都藏起来了吧？藏起来就好了，就怕他们这暗中拿枪瞄着我。不会吧？您说的，我脊梁骨直冒冷气。右肩放松，手腕放松，依托你的左肩，保持呼吸均匀，沉住气啊。捡重要的目标打。一会拼刺刀的时候，留在原地别动。快下车！快下车！有些死兵！隐蔽！快点！哥，鬼子来了！不用紧张。嗯。等我开枪之后，你再开枪。嗯。参谋长，啊，没问题。好，集中你们所有的火力从这儿打，要狠狠的打，一定要把鬼子的火力全部吸引过来，知道吗？你们好，3分钟后发起强攻。是。一排长，打他们别销毁。兄弟们，都跟着我们打。那个好像是新四军长官，干掉他！他不见了，盯着他！他跑了。哥，咱怎么不打呀？等等，他们不能暴露。哦。
跟你拼了！跟你拼了！狗日的，跟你拼了！狗日的，不好打！没事吧？没事，换地方打。走，走。放门星，小狗，快走！在哪儿？那边的树林。走，快！快走！给我打！大野君，酒井中尉，你先撤，我们掩护你。不，我留在这里。不行，你一定要撤！这里的指挥官是我。小姐，你快走吧，我留下来。不行，我不能再把你们留在这里。你是我们大日本的英雄，你没有权利留在这里，让敌人拿你的尸体来炫耀。我请求你立刻离开。大野君说的对，小姐，你快走吧，我留下来。不行，我不能让杀死我丈夫的人再次从我手里溜走。酒井，我留下。你放心，我保证打死三门星。大野君，你再不走，我就自尽于此，为大日本蒙羞的耻辱负责。小姐，你快走啊！大野君，我真的不能离开。难道真的要我在你面前剖腹自杀吗？大野君，小姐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放过那个丧明星。大野君，多保重。梅子，记住，一定要活着回来。小姐，你放心，你也要照顾好自己。保重！给我打！
老枪法。谁？鬼子的狙击手。那个女人。千万别开枪，一枪都别开。别动。别说话。我必须引他开枪。小姑，有手榴弹吗？有。小姑，手榴弹一冒火就扔出去。放心吧。打了头了，拉！小姑，把手给我。我没事儿，哥。忍着点啊。哥。还有鬼子吗？应该是没了。打死一个，有一个不知道是死是活，好像给他跑了。
小心点。不如让我躲你后边。真是个女的，活该！一个女人不在家待着，跑咱们中国来干什么呀？哥儿，这个枪跟你的一样。 还给他。为什么呀？这把枪属于这个女人。走吧，快点，走了。